目前呢，我们村主要聚焦于枫糖李产业。我们六马镇有着得天独厚的气候和土壤条件，所以一直以来水果产业都是我们的支柱。现在呢，我们村的枫糖李种植规模已经达到了6500余亩。除了枫糖李，我们还种植了芒果等特色的水果。我希望能够引入更多先进的农业技术，比如说我们的智能灌溉呀，提高我们生产效率和农产品的质量。同时，想打造我们自己的农产品品牌，通过电商平台把我们的优质农产品卖到全国各地。我觉得现在的年轻人在很多方面都有着独特的优势。通过新媒体平台，积极地宣传我们村的产业发展的成果、乡村振兴的经验，让更多的人能够了解到我们农村的一个新变化，吸引了不少外界关注和投资的意向。